我有没有为这个社会贡献出什么？我有带给人家快乐。它可能不是直接性，但是它是间接性的。我们不是一个很大的作品，我们不是一个比如说满汉全席，我们可能便利商店的简餐饭团，但是你每天都需要。有在关注台湾综艺节目的观众，对这位伴奏乐师阿咪老师绝对不陌生。不但常用音效把大家吓得哇哇叫，适时的补枪更增添了节目气氛。到现在没有播出，哎呦，不敢。会嫁的条件是一定要有男人追。对我真的，我都在落泪。林俊逸的分数是5分、7分、10分。哎，等一下，好空哦，好糟糕哦，没有阿咪老师不行哎，好可怕！我现在知道阿咪老师的重要了。10分、22分，恭喜过关啦！阿咪老师入行超过30年，出身花莲的他，从小学就喜爱音乐。因为遇到一位来自法国的老师启发，进而到夜总会弹琴，更没想到邻居阿伯渐渐影响他的人生。就是我们家隔壁的有一个卖包子的，我们每天都会去跟他买馒头的嘛。他每天都会被他老婆骂。有一天他就跟我讲说：“哎，你会弹钢琴，你要不要来帮忙伴奏这样？”后来我才知道他是当时的军队的一个很大的官，然后也因为这个因缘际会巧合，他带我去他们的那个所谓军中，帮一个人伴奏。那个人叫做邓丽君，我碰到的第一个艺人，当时我应该只有13、14岁。那你那时候有很挫啊？不会，出生失独，因为我们也不知道他是谁，那是后来人家才我，哇，他是哦。然后第二个事情，因为我的学习过程里面，我的老师并没有给我太多的教条式的一个说法跟技术，所以他可以让我们很快的学到怎么去玩这件事情。所以对我来讲，我每一次一直在变化，所以我一直产生新的想法，一直在玩。包括我今天的做节目也是，我总会想出一些你跟我想的不一样的东西。我怎么去弄你？我怎么在这个节目里面去加分？找到自己的定位。后来他只要有在花东那一部分的，只要去绕军什么的，都会一定会邀请我去。在军队里面就很简陋的一台立式的钢琴，可能音也调不准。他可能觉得跟我一个人可以玩出很多的想法。他每次后来来都会带一些礼物给我，他也很疼我，唱得很开心，会跟我私底下会聊一些东西。不过这次踏入演艺圈，则是阿咪老师因朋友介绍认识了哈林领军的顶尖拍档，进而加入超级星期天的幕后伴奏。从此在各大综艺节目都能见到他的身影，成为不可或缺的重要幕后角色。我的个性我坦白说，我不喜欢出名。可是你现在很出名啊！谢谢你，因为其实我是被逼的。我诚实说，我不喜欢在幕前，因为我的兴趣在玩这个，所以那个东西对我来讲，如果我今天出名，对我来讲，我反而觉得我是困扰。音乐人有一个很奇怪的特性，就是说，那个就是死脑筋，就是说你永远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，你不会去观察别人在干什么。我也常常听到他说：“啊，你现在什么，你看看。”我说：“孔锵老师，哦，他是前辈啊。”我觉得他就是一个世代嘛，你看到的一个时间点。那我们可能他在这一段，那我可能在这一段活跃，那可能10年、20年之后又不见了。比如说像我的认知里面是，我在我的可以工作的时间线上面，我可以为大家做什么？不敢说作品，因为我们毕竟不是在创作那一块哈，就是说至少我的工作里面，我有没有为这个社会贡献出什么？我觉得这个是对我来讲是比较重要的，我就会乐在其中说，至少我有帮自己行一些善。所谓的善就是说我有带给人家快乐。它可能不是直接性的，但是它是间接性的。我们不是一个很大的作品，我们不是一个比如说满汉全席，我们可能便利商店的简餐饭团，但是你每天都需要。从小就，我刚才提到喜欢玩这件事情，所以我们每天都在期许的是乐趣这件事情，而不是我要去挑战谁。就像台湾的综艺节目以前是没有卡通音效的，是我从我开始，因为我小的时候我们家电视坏掉，突然觉得有一天看那个卡通，哇，没有声音了，怎么不好笑？所以我对这个有情有独钟，所以我就引进这一套所谓的卡通音效放在综艺节目里面。当时有一些主持人他没有办法接受，他觉得太吵了，但是慢慢的观众接受了，画面加上声音之后觉得很有趣。否定是比较没有发生过，撞击它是现场的。当然，一定会有很多的 loss 点，音效或者 Q 的梗，有时候主持人也没有接到，
至于要不要呢，他们自己后面回去捡，所以我们不会直接马上产生冲突的结果，反而是慢慢的他们会发现跟我合作很有趣。有些人他不找我，他不是个人喜好问题，是可能是他们就一直在很坏，就是讲说我很贵什么，还是预算问题。那也被大家这样讲到大家都觉得我很贵，事实上也不是这样。有的时候他为什么一定要坚持找我？因为我们跟他合作久，他知道说我的想法只是这样，但是我知道你有可能很多我不知道。我们跟很多的制作人的合作基础建立在信任，该有的基本的这些东西他根本不用去担心，它是一个安全感。比如说我跟宪哥、小燕姐，或者是以前桃子，都是一样，我们叫做彼此心里面的那个安全感啊。他知道说，我今天可以很随性的，我想要干什么，我想要表演什么，我也不用去替这个 part 去担心，因为他随时准备好。我跟宪哥就是最早的综艺，我认识的时候我刚退伍没多久，那时候他才从新马回来，我们很早以前就在工地秀玩，这不是玩烂了，就突然来一个，然后就说唱。然后好像在斗智嘛，你讲什么我弹什么歌，透过歌的时候，我再告诉你我在想什么，我就带着原来我认知上的，就去电视台录影了。刚开始的小燕姐就说，你做好你的音乐就好，不要插嘴。但观众就觉得很好笑，然后我们就故意就整个音乐，比如说多尔衮什么，他又在那边跳，你又要被我 cue， 然后黄子佼又在那边多尔衮，所以大家都是在演嘛。对，那你就大家玩嘛。因为刚开始玩的时候，以前老一辈的导播会很生气。不要弄那个些音乐，他觉得你出框了。但是我后来遇到一些比较能够接收新的导播，他们就觉得很有趣。他说你就随便玩，我能够跟到你，或者是我能够 follow 什么，我甚至于带一个镜头给你，你看着 monitor， 你可以跟我对话。节目一路常常就是一整天，对阿咪老师来说是体力上的考验。他也将工作分给培育的学生，跟训练小儿子的幽默感，未来有机会成为接班人。虽然目前仅接2档节目，但他对自己的要求可从来没放松。有没有曾经发生过曲子弹不出来？哦，那多了。我知道我有几斤钟，其实到今天为止，我每天都还要在练琴，我每天都要至少要3个钟头，因为我自己知道缺的很多，自己的技术不好，真的不好。我也知道自己的缺陷在哪里，讲客气啊，就是说烂的地方在哪里。那这些只是希望我自己可以有遇到问题的时候，我可以去快速的去，能不能加一点分？他没有办法完全解决每一个问题。比如说，那你可不可以那个歌仔戏？我告诉你，我马上举白旗。如果现场那个宪哥说叫你弹一段歌仔戏，你不会，我就说对不起，我不会，我就跟镜头道歉啊，对不起，我不会。承认错误对我来讲很简单，但是我不会承认错误之后不努力。可是某些东西是你真的不是你的领域，你没有办法。不用在今天，我就是可以，我不会这样子。那个叫做糊弄别人，为难自己，然后叫做假装，那个叫做欲盖弥彰。对我来讲，我没有需要，因为会就是会，不会就是不会，好就是好，不好就不好。